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歌曲是《忧伤的晴朗》，这是专辑里发布的第一首歌，大家都会唱了吗？希望你们晴朗的天气不忧伤，忧伤的时候能够处处遇到晴朗，让我们一起进入音乐的旅途。天空画出一道绚丽的彩虹，天使在等候，森林草原沙漠星星的夜空，孤独的宇宙，时间在腐朽，安然的坠落。天空画出一道绚丽的彩虹，天使在等候，森林草原沙漠星星的夜空，孤独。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歌曲是游侠，再一次唱 rap 已经不是很烫嘴了。这首歌从曲风还有歌词都是我非常喜欢的一首歌曲，也表达了我一个阶段的人生态度。在生活当中，在面对困境当中，我们都要有自信去面对风浪，面对风暴。这一首很有节奏感的歌，在你骑行运动健身的时候同样可以循环播放，让大家一起燃起来。我拍着固定继续加速往前走，这短的双翼相信你就换过阵谋，命运在我面前都将无助颤抖，一个回合结束战斗。我拍着固定继续加速往前走，这短的双翼相信你就换过阵谋，我这组的生命在黑夜中安住，在征途的黎明路口。那些低估我的现在对我喊着加油，这点分贝那够一旦出征比到亚洲，让原始与烟火浮出一大眼神接错，每次发力的状态就像隐藏玩家解锁。我扛着整个坚持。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歌曲是图，这首歌曲的曲子呢是我在家中抱着我的吉他一个人的时候重复着练习简单的和弦，然后在练习的过程当中，曲子的旋律就从我脑海当中蹦了出来。然后有了很长一段时间以后呢，有一个很棒的契机，我要和我的小伙伴一同去骑行，于是我把骑行当中看到的、感受到的、闻到的一切都用文字的形式记录下来，再和我这首之前就写好的曲子完美的结合在一起，成为了你们现在听到的图。我希望我们都能够一起行在旅途，遇见美好。锋芒两字，要几次碰撞才能在幽暗尘埃卷起波澜，旋转直到天亮。往若日跌宕，欢笑将风声当作鼓掌。我们不是回头望着记得那片星空，大雨激荡最轻狂的模样。要跟大家介绍的歌曲是《洪荒剧场》，歌如其名，剧场，所以在这首歌里面加入了歌剧的元素，整体的情绪张力和基调是层层递进的，好像一幕幕戏剧，开了又合上，合上了又在进行另一出。我们也像是剧中人，在各自的戏台扮演不同的角色，人生如戏，戏如人生，洪荒剧场，大幕拉开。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歌曲是《冰川消失那天》，这首歌节奏比较舒缓，娓娓道来，表达人们的某种遗憾或失去吧，也可以是怀念记忆深处的片段，从而获得崭新豁达的自己。我脑海中有一句歌词，最美的不是下雨天，是曾与你躲过雨的屋檐。我们人生总会经历各种各样的遗憾，在最青春，在最无畏的年纪，我们会遇到那份真挚的爱，最热烈的情感，可能因为现实的原因会不得不选择分开，但是我们要让美好停留在那一刻，停留在那个屋檐下。希望你们会喜欢这首歌。谁此刻你入睡了没？我们毕业后去不去环游世界？谁此刻你入睡？